的梦，想清醒我却抵不过心动，梦里你是你的黑洞，我无力抗拒失重，我的隐形自空脉过流动，全被你生命里操控，亲爱的你是危险的迷宫，我找不到出口。You took my heart aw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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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way. My candy cloud aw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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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way. 你就是传说来自天堂的魔鬼。 Cause you took my heart away, away, away.心什么会伤你，多少次的重伤，多少次的冷雨撞，谁会拉你去心陪你， Some shit happen everyday， 你离开后世界可改变，多少物质追求时过不停前，用着不忘纪念往事不如烟，谁会为人无罪，你不需要抱歉， One day I will be you， Baby boy you can be me， 说话如果不听安静， I wish I could hug you till you really really be free。 Oh， 那朵玫瑰没有荆棘，最高的包袱是美丽，最美的是
是你或是你都行，会有人全心的爱你。打个招呼，大家好，我是宫野秋。对，然后谢谢你们今天买票来我的音乐会，在哈十张，我爸买二十张，二三，真假的，现在要拼是不是？谢谢你们，然后我看一下，谢谢，好。好的，我看一下今天有谁，可以帮我开那个灯吗？我现在有点看不到，是哦，这边是亲友，然后这边是粉丝，所以其实粉丝来的也不多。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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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看不，我看不到，因为亲友真的很多，那后面都是，我看，有有我看到了，很那个叔阿姨，然后我爸嘞，我爸。我爸哪？哦，他那么黑，只看到你。他穿超黑嘞。Hello， 然后还有谁？我看到那个，今天我要来认干爹。我跟你说，他妈妈叫那个可鱼，然后儿子叫什么？我有点忘记了。浩浩，浩浩，浩浩，你干爹在这，你干爹在这。你爸爸妈妈结婚的时候，我帮你爸爸妈妈唱歌。对。很开心今天可以来，然后谢谢你们，因为我其实在准备这场音乐会的时候我觉得好紧张，我到刚刚在那边的时候我都超级紧张，我就觉得我怕我等一下会破音，然后会就是你就是买票来看破音的是吗？我人生真的是没办法允许我自己唱歌破音，可是我后来发现过了20岁之后唱歌还蛮常破音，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对，老了，好意思说，后面老了一大堆。干嘛、啊？对啊，然后我看一下哦，接下来有一首歌，接下来这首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哎，它是。我在乙团，等一下是怎么回事？我在乙团，我们那个是决赛吗？还是决赛？你唱啊，超难！哎、欸，妈妈咪呀，你后面那排有人会跳哦。他叫我不要 cue 他，所以我不好意思说名字，不然他们公司会骂。好，我是在他们那个。返场表演的时候听到这首歌，这首歌叫《下坠》，耶。对，然后开始等一下就会有人在微博上面一直又开始编一些故事，我，你都知道我在说什么。对，但就纯粹只因为当时听到这首歌，然后我们在后台 stand by， 我觉得哇，这首歌该练一下，然后我就后来偷藏了手机，我晚上睡觉的时候都在听这首歌。对。
这不用吼啊，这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嘛，这是公开的秘密。对，好，那接下来这首歌叫做《下坠》。一首歌，那个 rap 其实我练蛮久的。下一首歌其实我超怕的，先给我一个音。好，没事，因为我每次在练这首歌的时候，因为这首歌那个调过 key， 然后每次都抓不到那个 key。这首歌你们有看过一部电影叫做《A Star Is Born》吗？有。然后里面有一首歌叫做《Shallow》。然后它是一首男女对唱的歌，可是我们把它改成就是我自己 single 的，自己唱的。对，什么？你们有女嘉宾吗？谁？什么？你要当我的嘉宾，你要唱是不是？那我们又要调原 key 了，我要再等一下。这首歌叫 Shallow， 然后纯粹只是因为那时候看电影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首歌实在是太打动我了，尤其是那个女主角她在上台的时候，就是那种，
是，然后男生又是一个非常大辣辣的人，就是要迎合他的暧昧对他的女朋友要上来唱，对，这首歌叫 Shallow， 送给你们。Searching for, I'm falling. In all the good times, I find myself alone and for change. And in the bad times, I feel myself.喜欢的一个男歌手叫做李荣浩，走过
到家班，被我砸烂到现在还没收。一碗热的粥，你怕我没够，都留一半带走。给你形容美好今后，你常常眼睛会红。原来心疼我，我那时候不懂。看到他们觉得还没有调整好一个很好的状态，
去迎接总决赛，大家的心态都很重要。我的期待感，哇，大概是这样子。也是妈妈想告诉你的是，希望你能够知道，自己想要什么，不忘初衷，迟早一定会成功的，加油！我觉得好可爱哦！哇，好可爱！好看，你妹也好看，你怎么会这样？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他们想红吗？为什么？我都还没有上电影院的，电影院的荧幕还没先上。但他们说的是真的蛮那个的，就是他们这种话平时都不会跟我讲，因为从来不会听到爸妈讲这种话，你觉得很安心，你还有他们这样子的那种感觉，只是希望下次我也可以上大荧幕，加油，一起支持你，谢谢你用透过优酷然后看到我的进步，然后我也很谢谢你。大家就是愿意看到我，对，然后我会继续加油。下雨还有吗？没了，对不对？我跟你说，这个影片，因为现在有人也要讲煽情，但我还是想要先谢谢那个乔威，他前一天晚上帮我剪那个影片，因为在这，对，他帮我剪那个影片，他觉得我自己剪的实在是太烂了，所以我们熬夜剪的这个影片。然后其实在唱这首歌的时候，我想到了很多的画面，就是从一开始。参加超偶，那时候你们应该没有人认识我吧？那时候就我爸妈认识我，就是参加超偶的时候比赛，因为我在高中的时候才发现我自己很喜欢唱歌，然后那时候其实也不知道自己能干嘛，就觉得哦，我只想要唱歌，然后到后来遇到了琼恩姐，然后加入了 18， 然后跟 18 的团员一起出 EP， 然后跑商演，然后一直到。一团比赛有新风暴，然后到现在自己这样出了一首歌，其实我觉得这一路上真的很感谢所有帮我的人还有你们。对，这首不是还有尖叫声吗？就是我没有要哭了，我也不是会哭的人，从来没有人看过我哭，我会哭啊，这是什么好哭的？我真的，我跟你说，唯一看过我哭的人在现场，我爸妈小时候把我打，就是打我啊。看我，他们也看过我哭，就是都看过我哭，对。我差不多就这样。我觉得我其实真的很感谢所有人，对。然后也感谢群人。对，你要上台吗？上来了，公仔在那边。好啊，其实我是这样子，我在出道之前，我有帮群人拍过很多支片，我好像之前还有人 take 我，对不对？我不知道是谁，反正就我也自己忘记我拍了什么东西。然后那时候我其实就跟他们讲说，我那时候是谁？
木星吗？那时候问木星就有问我，因为我跟木星是在剧场里面认识的，就是那时候高二的时候在剧场里面实习，然后认识了。我那时候就跟他讲说我，想要当歌手，想要唱歌。然后他今天没来，不然他在上台讲几句话，说不定更煽情。对，就是我觉得啦，圈也是这样子看着我到现在这样子，然后他们还在群组里面，对，木星还发了讯息跟我说，就是他很骄傲什么，然后说他明年的生日会要找我去唱，所以明年生日会你们移驾到木星的生日会去那边。对，总而言之，很谢谢你们，然后让我可以出了一首最勇敢的事，然后谢谢你们的支持，然后希望你们也可以一直陪我继续勇敢走下去，好吧？两颗心独自的一直在闪烁，那是你，那是我，仰望的夜空，多久以前的我，一转眼怎么早已过，Bye.
介绍一下是不是？我先介绍，我等一下还会再介绍一次。来，你们想知道谁？鼓掌！鼓掌！我跟你说，上次有人那个专访啊，鼓，这可以讲吗？上次有一个专访，然后那个记者姐姐，她跟那个 Eros 讲说，那鼓手叫什么名字？好帅哦，会唱歌什么？然后 Eros 就在旁边这样聊一聊，就说：“哎，泽安，你叫你什么？你几岁啊？你什么星座？然后你什么血型？”然后他一一回答。对，可是没办法，人家有了。我说有，我说有才华。对。你要跟大家说打声招呼吗？我跟你说，他们是有粉专是吧？来，你介绍一下你自己。啊好，嗯，大家好。啊呜啊呜。我叫林泽安，谢谢大家。泽安真的很厉害，因为我们之前从天团的时候的歌，对不对？然后一直到我们之前我跟晨曦有一个 cover 叫《漏桶》啊，叫漏桶。我都忘记，反正有歌的制作都有他，这次也是，这次我就只对他，然后他把所有的音乐就是全部都串在一起，然后很累啦，因为他自己也是一个学生，然后半夜。因为我们那天还在弄一个 cover， 然后想说之后要发，因为原本想说今天要发，昨天要发的，可是就是一些问题，所以没办法发。然后那首歌他半夜的时候帮我们弄好，可是他那时候在期中考，然后又发烧。我就想说，这个人生到底有多惨？然后就你知道吗？戴一个口罩，然后他现在蛮有气色的。哦，对，我想到我有一个问题要问你们，是谁的？我来问一下谁？你们有谁想被我问的、啊？你哦。我先说回答的东西不能开黄腔，可以吗？可以，可以吗？可以哈，好。我想问一下你的梦想是什么？你的梦想是要开黄腔？我天哪，你素质我，我买 Candy Crush。你要回答吗？不好意思，那谁要回答？谁要回答？你会讲什么？跟李政委拍照。我梦想的是喜欢你啊。这我如果 JC 就问我，我不会回答这个。我看一下还有谁要回答。我就找那个最不想回答那个。就你，车人的车。这个，来，你好，皮衣小姐，怎么了？怎么了？不是你们干嘛看起来好像我看到鬼还是什么？就你知道你们过来，然后，对，对不起，哎，你好，你来，你的梦想是什么？环游世界，所以。但要有足够的钱，对，像我们就没钱，我们只有环岛。你要回答吗？你谁？你要回答？好，来。今天想嫁给你。我不是，就是这种梦想，你如果真没实现的话，你之后要干嘛？之后干嘛？放弃人生。酗酒，然后在家里的角落，是帮助我的人，工作人员，快点招他当我的助理。好，再问一下，谁啦？谁还回答？你们哎，小心，你这样踩我的胸。你们把他拿起来，你哦，哎不行啊，他谁的粉丝都是，思成粉丝也是他，小赖粉丝也是他。对啊，你看思成点头，对不对？再没有，哎，你没有梦想？我买 Candy Crush， 这人可怜，没有梦想。凯欣对不对？凯欣啊，今天要猜凯欣有梦想了、啊。我的梦想很伟大，我想要拥有一片属于我的天空。哇
老师来。旁边的雨农来，昨天张雨农生日，我们来祝他生日快乐，祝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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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生日快乐。好，这个环节就这样过。对，生日快乐。因为上礼拜雨农才在这边办他的生日会嘛，然后我看到他那个唱的就哇，好稳哦，然后。哇，下一班换我怎么办？好紧张，对，很怕破音。对，张开我的翅膀，就算是没听过，对不对？听过。好。我忘词。复
数的孤寂。怎么唱？你给我一个 bridge 好不好？开头是什么？副歌。想起末路灰色，穿越曙光白色。模糊的身影，你却不在这月光下的影子。那不见的世界，走回到当初的起点。可以吗？可以吗？好，下一首歌叫《灵魂的重量》，来。不是
哎呦，自以为很了解哦，我的天哪，就是，就跟你说不是，这是最后一首。没有啦，这首歌是抒情的，然后这首歌我大概在高中的时候听到的，然后这首歌也是在 JCJ 高中的时候写的，然后其实我听到这首歌当初只是因为真的是他太会唱了，但我后来去看了一下歌词之后，每一次在不管是我被网友骂，或者是我跟琼珍姐吵架，或者是什么意见不合的时候，或者是各种有时候我不想做的事情的时候，我去听这首歌，我会比较舒缓一点，就是比较过得去一点。对，然后其实这首歌在我进乙团之前一个月，然后我们的编剧就每天都会跟我们聊天，然后他就一直问我说：“你有什么？”就是人设想要设定或什么，好比说有些人就是，对，都知道，对，我干嘛讲好我在影射什么不好的？我是说就是每一个人都有不一样的性格，然后让大家可以去对。然后那时候我就一直在想这件事情，因为我这个人就是非常看心情，我完全，我就心情好的时候我心情好，心情不好的时候我心情就是不好，就是。我心情好的时候心情就是好，心情不好的时候心情就是不好，所以我不会因为我现在有这个设定，所以我一定要就是活在这个里面。就是那时候我就一直在听这首歌，后来我就跟我的编剧讲，我说我觉得没有，我就是做我自己，我也不知道我自己是什么，可是就是开朗，然后外向，然后。很 peace， 其实我对除了在聊工作，很失控，都有，这些都是，是这我，你看你们都知道，所以我也没办法去做一个设定，对吧？所以那时候就因为听了这首歌，然后我记得我那时候在第一期的时候录影，那时候我们不是有选那个吗？那个班长那个标，然后我们在选的时候，因为我选夜猫 ，Oh my Candy Crush， 哎，不是啊，这不重点，重点是在选的时候，我在上面，我们用那个笔在那边签名，然后就签了一个，我就签了一段话，我说什么？我说 Just be true to who you are， 就是我不想要因为比赛，然后去迷失自己原本喜欢的东西，去迎合别人喜欢的东西。那我觉得在做。就是每个人在做每一件事情，不是只有做演艺圈的时候，其实每个人都一样。就是你们在，我不知道你做什么工作，你们做什么工作，老板要你做你不喜欢的事情的时候，有时候可能你可以有一点点自己的，好比说你做设计，你就觉得这个设计就是，哦，真的有 ，Oh my， 真的假的？真的，就是我觉得有时候，我知道是很难，对不对？很难，穷的姐。他们都说我很难搞，然后说叫你爸来啊，我想说跟我爸屁事。对，反正就是因为这首歌让我在我自己很多很难过去的那个时候，让我比较舒缓一点。这首歌叫《Who You Are》。老师，你们弹一下，我喝口水。No.
power of the star heart. Seeing is deceiving, dreaming is believing. It's okay not to be okay. Sometimes it's hard to follow your heart. But tears don't mean you're losing. Everybody's losing. Just be true to who you are. I forgot what to do to fit the mold. Yes. The more I try, the less it's working. Cause everything inside me screams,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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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对，这首歌，我一个超大障碍。这首歌，我希望你们应该听过吧。我没讲，那我不要讲好了，我们直接来要不要？要不要？因为等一下Bobo会唱。爱英，娟，不要再开玩笑。好，来。节目的那照片啊，然后演出的那种修得跟那么精灵一样，我想说这到底是谁、啊、我脸皮就这样，然后全部超怪，我想说确定那是我吗？不是奶茶，是你们用你们的道德去修那张照片，
你们修过头跟不修都是没道德 ，OK？ 要修。这是第几首歌啊？哦，等下最后一首歌。可是，在最后一首歌之前，我想要先来做一件事情，我想跟你拍照。来，这首歌被你们猜对了，就是 Price Tag 一样。但前面还有一首歌连在一起的。
我会在台上 OK 拍完出去 OK OK。谢谢你们。